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从明天开始呢，台湾附近的太平洋高压势力有逐渐增强的趋势哦，所以整个午后雷阵雨发展跟影响的范围呢，会有逐渐缩小的趋势哦，转变是在山区附近为主。不过由于环境风向改变的关系哦，南部地区要注意，明天还是有可能会受到午后雷阵雨的影响。至于在整体的气温方面呢，依然是非常明显的高温酷热的环境哦，所以外出的时候呢，都还是要记得防晒，并且多喝水，以免中暑。目前来看呢，周末到下周呢，整个太平洋高压势力有再度减弱的趋势哦，所以届时呢，午后雷阵雨发展跟影响的范围呢，又会有再次逐渐扩大的趋势。至于短期间内来说呢，在整个西北太平洋面哦，没有明显的这个台风发展的机会哦，都是维持的类似的高温，并且有午后局部雷阵雨的天气形态。我们接着来看后续的卫星云图。从卫星云图上来看呢，今天整个环境风向呢是比较偏东南风一点哦，在迎风面的东南部地区呢，有些零星短暂阵雨机会。除此之外呢，就是各地呢在山区附近呢，或者在部分的平地区域呢，有些午后雷阵雨在影响。